Take 啊，他因为啊主持的活动很多啊，常常要飞海外啊、哦嗯。那听说你都会把自己的什么账号密码都写下来哦。那个是发生在有一次我要去韩国 的那个空中、哦、好好，然后起飞了大概半个小时之后，忽然砰一声很大声、嗯。以前其实你出国就是很开心，你也不会写那什么遗书，什么都不会写。对。然后那一次是坐了飞机之后，砰一声很大声，然后所有人就都吓醒了。对，你很明显的感觉到飞机开始在下降、啊、但是它不是急速的、啊、它就是先倾斜了之后，然后开始往下跑这样。然后所有人就抓着旁边的那个扶杆，但是就一直想说看那个机长会广播什么，但他都没有广播、嗯、但是你很明显的感觉到飞机在往下降、嗯、往下降的那个同时大概过了十分钟吧，机长那时候很忙，我在猜他应该时间里，对对，他应该在看哪里出了状况这样子。我们只听到砰一声很大声，然后十分钟之后啊，机长广播了，嗯，他就说刚刚飞机被雷击到，就是翅膀的地方被雷打到，所以我们必须要下降高度跟降低那个速度就对了，哦，所以让大家受到惊吓，很不好意思这样，然后。大家才知道说，哦，刚刚是被雷打到。那因为它整个是倾斜又下降，所以其实我们当下是有吓到的状态。然后吓到完之后，大概他讲完这件事情，大概再过了五分钟，他又再重新广播说，那因为刚刚这样子的倾斜跟下降，其实有延迟到我们可能会抵达的时间。嗯，所以接下来的这个航程，请大家一样要系好安全带，然后我们会加速前进，不要 delay 到大家的那个行程这样。你就开始明显的感觉到飞机就开始往上飞，然后开始就真的是加速。嗯，后来我们是提前了二十分钟抵达韩国。哦，对。那可后面他开很快。对，他开很快，但是也因为这件事情之后，我后来这一两年真的是海外的活动比较多，哦、所以我每一次出去的时候，我就会开始把那个遗书写好，因为在当下那个氛围，你也不知道你要打手机还是你要，因为你不知道他会不会就。再也见不到你任何一个朋友或家人，哦哦哦哦、对，你就都没有办法有那个任何的讯息什么的。嗯嗯、所以从那一次之后，我每一次出国，嗯、我就会写一封那个遗书、哦，就是放在我的家里的那个书桌上面，就是我租屋的地方。哦，嗯、假设发生什么事情，至少家人来的时候他会知道你的行程去哪里啊，或者是什么。好想看遗书哦，对，遗书怎么写的？我就写说就是很爱大家啊，然后当你看到这一封信的时候，就代表我已经不在这个人世间了，不管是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，对，哦，那最有可能就是在空中不见了这样子，然后就交代一下我的账号密码啦，然后交代一下说接下来我可能还会有什么样的行程啊，什么什么的哈，然后就要请家人帮我做后续的告知啊，比如告知客户啦，告知厂商啊什么的这样。然后我的内容其实大概就是写这些啊，就是谢谢大家的照顾，就这样。哦，那我啊，只要没有用到，比如说我这次回来没有用到，嗯、我就会再把它放着。哦，只是我会下面的行程会做更改，因为行程每次都不一样嘛。但是其实内容就是、嗯、前面是一样，对啊。如果真的发生意外，其实啊、这个 tag 是找不到呢。找不到什么？找不到你就失踪啦。可是。嗯，对啊，找不到我，但是爸妈会到我的租屋处啊。那你希望你的灵魂安息在哪里？如果能够回来，当然是最好啊。不，一定要让你安，要把你引回来台湾。我是说，比方说，他的意思是说，你的遗书有没有想说你的那个尸体要放在哪里？要怎么处理？没有尸体的啦，可能找不到、嗯、哦，没有尸体、啊、已经找不到啦。就说你要放在北海的哪里，或者哦，这个没有交代到这么详细啦。哦，这个就是看家人的处置，只是要跟他们告知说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是、嗯、然后我还有多少的钱，对、哦、我还有多少什么东西，然后后续要处理。因为我们做这种就是工作的人，有时候我们跟厂商是有签约的、哦、对对对对，所以你会怕去影响到后面的行程、啊、如果假设你真的发生什么样的事情的话、啊、对、啊、所以就是要有人去帮你做。如果真的有那么一天啊，不会吵我也危险吗？所以爱心抓，但是阿德老师在家呢，我来抓出来一个。没有，如果你真的有这样，觉得说有一天这样的可能哦，你要很开心说哦，很开心，我是单身，没有造成别人的压力跟麻烦、啊。因为你看我今年总共飞了27趟哦，对，那就来回就54趟了哈、哦。对啊，嗯嗯，所以其实是一个月就2趟，对，一个月差不多就2趟，啊，算很多很多啊，嗯嗯，哎，以这么不红的状况之下，还可以飞成这样，算很厉害。你怎么会想你自己不红？
哎呦，红的话就不止飞这样了啦。哦，哇，也有27趟了呢。对啊，但是当然大家是很羡慕啦。可是就是你也知道这个风险就会拉得比较高。是是是。